我们所讲的《金刚经》里面一些重要的经文，它的意思很深很广，最怕的是错会了经义。如果说错会了啊，不但我们得不到利益，反受其害。那么这也是《般若经》讲解的难处。那么这种困难，我们在过去古德记载里面呢，在唐朝时候，这些讲经的法师就有这个感触啊，所以讲般若经的人呢就不多了啊，在这个历代的讲这个经的人不多啊。可是这个经呢又不能不讲啊，那么要讲呢，一定要把它讲清楚、讲透彻啊，不至于教。听者产生误会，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原则。那么前面曾经说，法上应舍，何况非法？那我们是不是要把法就舍掉了？舍掉那就不学佛了。这不学佛行吗？所以一定要明了它的真实意义在什么地方。佛是怕我们执着啊，佛法一定要学，一定要行，但是不能执着啊。佛法如是，世间法也如是啊。我们这个身体还生活在这个世间，每一天还是要生活，还是要穿衣吃饭，还是要工作，还是要应酬啊，不能把这些东西通通舍掉啊！舍掉了那是错误的。尤其是大乘菩萨，诸位想想，菩萨把这些事情都舍掉，都放下了，那还度什么众生呢？菩萨要度众生，就要戒除大众，就要与一切众生和光同尘啊！你看，在这个四摄法里头，不是说得很清楚吗？四摄法是佛教菩萨摄受众生的四个原则。第一个就是要布施啊，与一切众生呢结法缘呢啊，与一切众生结善缘，佛不度无缘之人。那么什么叫有缘呢？众生见到你生欢喜心，愿意听你的教导，这就有缘，有缘成熟了。你很想帮助他，乐意帮助他，他拒绝，他排斥，这就是没有缘。佛确确实实有能力度一切众生。我们过去在初学佛的时候，对佛法当中啊，疑惑的地方非常非常多。在一般啊比较大的疑惑，我们就是怀疑佛是不是真的有圆满的智慧，佛是不是有真的有圆满的能力啊。我们常常赞叹佛是万德万能，这个万德万能是赞叹他的话呢，还是事实？我们也曾听说佛也有所不能啊，
那么这个意思就说明万德万能是赞叹，不是真的。如果这个赞叹与事实不相符合，这个话就不可信的，不能采信，不能采信，那就属于妄语的范围了。佛不答妄语，佛教我们不答妄语。如果从这个地方来观察呢，尤其是《金刚经》上所说的，如来是真语者、实语者、如语者、不狂语者、不异语者，要以这个角度来观察，那么佛法里面呢，对佛的赞叹决定是言行一致的，决定的没有夸张的。那么我们要问，假设有个众生造忤逆十恶之罪，命中决定堕阿鼻地狱，这样的人佛有没有能力立刻叫他成佛？如果佛有这个能力，那佛的万德万能呢，我们就同意了，就不会怀疑了。如果说这样罪恶的人，佛能够帮助他离开三恶道生三善道，这没什么了不起。问问呢，能不能成究竟圆满佛？我们仔细读诵大乘经，这一个答案终于找到了。在哪里呢？金刚经里面，无量寿经里面，弥陀经里面，都给我们清晰明确的答案，佛确确实实有这个能力，有这个能力造作一切罪业的众生为什么不能得度呢？这不能怪佛，怪众生不听话，不肯接受吧，那有什么办法呢？楞严经上讲的很彻底呀，狂心不懈，懈即菩提呀，你看看一个字就解决了。狂心是什么呢？妄想分别执着，放下了就是究竟圆满佛嘛。佛哪有哪里说没有能力呢？确实有能力，确实有智慧，告诉众生，众生不肯相信，不肯放下，所以这个责任呢不在佛那一边，是在我们自己这一边。佛确实有圆满的智慧，有圆满的能力。金刚经上教给我们信佛，那个信不是普通的信的。前半部跟我们讲的信心清净则生实相，这一句是从理上说的，后半部告诉我们信心不逆，那是从事上说的，离事是一不是二，这个不逆非这样做不可，不这么做就不行，那才叫信心不逆。什么样的人能成就呢？信的人就成就了。尤其是无量寿经四十八愿，第十八愿里面讲啊，十方一切众生啊，
临终一念十念都能往生。可是临终那个一念是关键的，不能往生的人当然总免不了六道轮回。六道轮回谁做主宰呢？就是临终的一念。临终一念善，生三善道；临终一念恶，就堕三恶道。临终那一念是关键呐，非常非常重要。我们平常念佛用功，这是在练习，在训练。真正用得力的时候啊，就是临终一念。希望保持临终的一念，叫正念分明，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。这个愿心呢，求生极乐世界，求见阿弥陀佛，这就决定成就。可是佛告诉我们，修行人修慧当然重要，修福也非常重要啊！要没有福，会有障碍啊！所以成佛，佛教二祖尊，祖是圆满的意思，尊是尊贵，这个二就是智慧福德。这两样都圆满了，智慧圆满，福报圆满了。佛教给我们福慧双修啊，不可以不修福。没有福报的人修行障碍重重，有许多障碍，有福报的人呢，这个障碍就少了，所以福跟慧同等的重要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